两人被困深渊薄冰，只要一个不小心，他们就会葬身冰窟。可就在两人缓慢前进时，突然身旁传来了一阵诡异的嘶吼声。只见一个可怕的庞然大物从石堆后走了出来。两人见状，赶紧掏出武器严阵以待。只见一只全身通红的怪物抖了抖身上的积雪，缓缓地向两人逼近。被吓呆的两人处在原地不敢动弹，双眼死死地盯着怪物，不敢出声。紧接着，怪物一脚重重地踩在冰面上，巨大的体重造成了冰层碎裂。双方都被这突如其来的裂缝吓得连连后退。被困两人依旧死死盯住怪物，不敢松懈。可接下来的一幕直接让两人惊呆了，怪物居然潜入了水中，并且盘旋在两人脚下。巨大的冲击让冰层加速破裂，两人见情况不妙，赶紧转身往后逃跑。怪物紧追其后，然而在跳过一处破碎的冰面时，意外发生了，男人掉进了刺骨的湖水中。可怕的怪物在男人身旁盘旋了一圈后，接着全速往男人冲来。危